快再问，每日一问，五分钟增加你个人价值。那今天我们有看到我们的直播的屏幕吗？OK， 我现在确定一下，我们真的有在直播，因为我怕今天又在外面，等一下信号又断掉了。现在显示有在直播 ，OK， 好，那我们继续来讲。今天的题目是说超级杯，它教我们行销怎么玩。那超级杯对我们台湾人来讲，虽然是还是有一点影响性，还是有人在看，但对美国来讲，还是一个每年的一大盛事之一啊。它有几个很夸张的一些形象，一些数据，我等一下讲给大家来听。像他今天所讲的，在超级杯，他这一天的销售啊，他的美国人在当天所吃的东西是排全年度第二高，只输了他们的圣诞节、感恩节那一天的一些量。那你知道他们在这一天喝了多少啤酒吗？喝了3.5亿升的那个啤酒，然后吃了3亿只的鸡翅，然后喝了啃了1250万吨的洋芋片，这是一个很夸张的一个数字，你知道吗？对，所以很夸张啊。那我们就来讲一些超级杯在关于行销这方面的一些有名的一些例子。在一个很有名的例子，我们昨天讲到什么网红并不是行销。那在超级杯里面有一个很有名的例子，就在2013年超级杯那一届的超级杯，那刚好在打到中间的时候停电半小时，突然间停电，整个超级杯荧幕啊，现在球场整个黑暗掉了。那这时间点有一家公司很厉害，这家公司的可以应该也要称赞这家公司的一些他们广告人员还有他们的主管，因为在这广告停电之后没多久，这家公司出了一张图片出来，马上造成疯狂的传播，电视上演，因为整个停掉了，整个荧幕停掉，整个黑掉了嘛，因为看不到球赛，所以他这时候要出了一张广告出来，一张电出来，造成线上马上网络上疯狂的传，电视也马上新闻也直接马上的直播，你知道是什么吗？对，今天又在户外，等一下给你看一下，如果猜得到我是在哪边的话，一样还有送礼券给你们 ，OK？ 这是我们也听了 Oreo 在那一次2013年超级杯停电的时候，他做了一档事情，他马上做一个 DM， 做一张图片，然后这张图片就是一边暗的，然后就只有一小块 Oreo， 然后在左下角，然后就发亮，就是他就跟，然后这 DM 这张广告上面就写说停电了吗？没关系，啊就这样的感觉很临时的，就是一张 DM 秀出去，到这时间点造成整个 Twitter 上面、整个 FB 上面、整个网络上都一直在疯狂的流行来传送这张照片。那你认为 OK 哦？这张照片帮就是我们刚刚所说病毒式的行销，就很多使用者都帮他们在帮 Oreo 在散播这个讯息，让大家知道哎，看啊停电了，赶快去买个 Oreo 来吃，然后没事也买个 Oreo 来吃。这样的模式，这样成不成功？成功，对不对？那再来，那可是当有人去问说这总裁，这个隔了一年之后，有人去问了这一间 Oreo 的公司的总裁说：“哦，去年你们这个广告这么的厉害，这么的成功，在短短几分钟之内马上停电之后，他们马上发了这个广告，造成了全世界，几乎美国整个人都在讨论这 Oreo 这个广告，它非常的成功。可是呢？”这个总裁忽然跟他的这个朋友问他的这个朋友讲说，其实他认为这个广告没有成功。为什么没有成功？他说这个广告在当下造成了这个轰动，可是公司却没有进一步的去引用这个社群的力量，进一步的去运用这个力量，进一步的去运用消费者已经 catch 到他这个广告的力量，来继续把他的这个力量延伸下去。他们只是说，哎，那一个广告 DM 结束就结束了，没有好的运用后面可以产生的一些能量出来。
所以他认为这个广告其实到最后他算是不算是成功了，不算是成功。那再换过来讲，那有什么可以算是比较成功的呢？就这家公司，另外一家公司你也听过，这家公司其实他运用超级杯已经创造出很多对他的广告，对他的产品的形象品牌忠诚度造成很大的忠诚。是哪一家公司？你也听过多利多姿。多利多姿从2006年开始，他就开始怎样？他每年都会在 Super Bowl 就超级杯上面去买广告，有时候还买中间档这个广告。顺便一提，今年你知道中间30秒这档广告花费要多少吗？1.6亿美金，很夸张的一个数字，30秒啊，1.6，每年都破纪录，然后再回来，我们刚讲到多利多姿这一个人，他就是从2006年，他就可以说叫素人去拍广告哦。他叫素人去拍广告，说我多利多姿我不自己不怎么拍，你可以素人你自己去发想说，哎，你吃我多利多姿有什么什么 special 的广告啊？有什么东西可以你可以很大的去开吗？哦，好吵啊，有救护车经过。你有可以去发想，所以他在网络上造成很多轰动啊，就很多素人会去突发奇想去创造一些很奇特的广告，而且这些广告都是这些素人他们自己去拍的啊。拍完之后，他又在网络上让全国的人去票选哪一支广告可以上今年的超级杯广告。所以你看这整个带动出来的那种能量啊，素人去拍广告，他自己动用的能量，他创造出来的力量，在投稿之后，又全国的人再来票选谁才是第一名，第一名之后又上了 Super Bowl，Super Bowl 又变成又社群上面票选，哇，今天的多利多姿的广告真是超夸张、超好笑、超勇的，你看。这样从一开始到最后 Super Bowl 的广告出来的时候，你就知道这整个夹带群的力量是有多大，它所散发出来的有多少人会参与到这一次的多利多姿的广告活动。所以你就可以知道说，多利多姿运用 Super Bowl 这个广告对他们的品牌创造有多大的销售量。刚刚我就想的，在 Super Bowl 这一天，超级杯这一天，总共美国人啃掉1120万吨的洋芋片，所以就知道这里面1120万吨的洋芋片有多少是多利多姿的，它在今天它可以创造多少的盈利出来。所以这个事件就要我们来讲说 ，OK， 我们有一些事情，有一些活动，其实我们可以去运用它，然后运用一些模式，再来把它好好的运作，用社群的力量好好的运作，像多利多姿运作它的素人拍广告的模式。成功的提醒他每年在超级杯里面的洋芋片的销售量。那刚刚我讲的奥利奥的这个广告是他的总裁说他最后没成功，是他没有好好的运用当下2013年那个停电时的那一张 DM 的力量，所以他认为没成功。那所以就我们知道说，运用社群力量，然后把这个广告，如果社群力量有延伸的话，继续把它延伸力量，这是一个我们在做行销应该有时候要特别注意的点，就是在社群力量有人在帮我们创造的时候，我们要好好的掌握住，如何再把它善加利用，这是一个很重要的点。那最后也再讲一下，今年的超级杯其实是一个很值得去观赏的一点啊，因为它是一个从也打破超级杯的纪录，从落后25分之下完全逆转，最后逆转成功，在延长赛的最后过了几分钟之后达阵成功，原本落后25分，最后他逆转成功，这告诉我们呢，坚持是对的。虽然一开始大家可能不是很成功，但是你只要坚持你的理念，坚持你的观念，坚持你的行动，努力的做下去，虽然起先失败。没关系，只要你坚持，我想一定都会成功。做行销也是，做电商也是，做任何事情也都是一样。所以坚持你就可以看得到成功在你的前方。OK， 今天我们快加问就在这边。快加问，每日一问5分，增加你的个人价值。OK， 拜拜。啊，如果有才，我问一下，看一下今天在哪边。
OK， 他要到的话送礼券哦。OK， 好，今天就到这边，拜拜。